现在还是有很多人一直都在想，演员是一件，是一个很好当的工作，是一个很有意思的工作，也非常容易挣钱。啊，是这样。如果一个孩子他有其他的防身的能力，就是能让他生存的能力，真的不要干演员这行。我不觉得这是一个好的职业。嗯，因为难听点靠脸吃饭，说好听一点呢，就是说这个职业得有很多很多天赋，就是得有天赋。所以说这个东西你没有这个天赋搞起这个行来真的是很痛苦的。所以那个制片人当时说你没有这个天赋的时候，对我是最直接的打击，最狠的打击。后来李冰冰就告诉我，我认为他有一次聚会告诉我说，我们当你有这个天赋和能力的时候，机会还没来到的时候，你不要着急，你在这个圈子里先坚持着，只能说坚持了，当总有一天会有一个合适你的位置出现的。当然了，是在你有这个天赋和有这个能力的前提下啊，适合当演员的前提下。嗯，其实他那段话在华莱士那个颁奖典礼上自己颁获奖的时候说的那段话，其实也有那个意思在。这段路他走了十年嘛。对对对。嗯，其实我们看到一个演员想成功的话，首先我觉得要有天赋，要耐得住寂寞，要够努力。同样，机会来了就一定要抓住。我们也期待在刘小虎身上发生的下一个改变，下一个转折。好，9月1号加油，请收看《成绩无敌》第三季。好。